唯有在家重复又重复地拍家的 vlog。 人呢当进入去某个年纪的时候，其实就会开始拒绝去吸收一些新的事物，是不想去有任何的变动，即所谓的你进入了一个舒适圈，即我终于在一个低潮里面走了出来，我走出了自己的舒适圈，有机会的话我所有东西任何东西我都会想尝试，怎可以在这个有限的时间里面，很老土地说，是怎可以活出一个很精彩的人生呢？Hello， 我是 Mira， 欢迎大家来到心事台的时间啦。好久没拍了，那今天呢我的旁边是没有 Gina 在这里，但是呢有我的经理人和小助手。Hi， Hello， 你名字都没有，我不要公开你的名字。大家有没有觉得我最近变了很多呢？当然变了，你是不是入了邪教？好像中了六合彩。为什么会这样觉得呢？都幾不一樣，因為早認識了你三年了，前半年你知道你都情緒低落，現在就是突然間好像吃了藥一樣，是差很遠。為什麼一個人可以變到這樣？知道為什麼？因為窮啊。不要理我，我有，我會出來的，不要走。我看到很多留言都是觉得我变得比较正面，整个人很开朗、很开心、很有自信，还有好像回到刚刚开始拍片的时候那时候的我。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转变呢？其实我觉得是有比较你才会见到什么是正面、什么是负面。而在上年2020年，对我来说都真的是一个挺负面的一年来的。我相信很多人都是身同感受，很多人都会觉得很艰难的一年。肺炎开始爆发之后，其实一个人在家的时间是真的多了很多。而的而且确一个人在家呢是真的很容易乱想东西。所以我成日在想，我刚刚开始做 YouTube 的时候为什么会这么开心，为什么会这么有热诚。因为很多东西都是我第一次尝试，你一定会觉得有新鲜感、很好奇，还有所有东西你都会觉得很神奇的嘛。但是当你开始熟习了的时候，你做惯做熟，其实很多东西就变到是慢慢重复又重复。而你重复做了这么多次的东西，其实你的新鲜感是真的越来越会减少的。而当你开始习惯了身边所有东西的时候，因为人呢当进入去某个年纪的时候，其实就会开始拒绝去吸收一些新的事物，是不想去有任何的变动，即是所谓的你进入了一个舒适圈。可能大家现在翻一份工都是翻了很久，但是大家内心可能会想过，哎呀好想辞职啊，哎好不想做啊。但是你这个想法，甚至乎你有讲过出口的，可能讲了一年、两年、三年、四年，然后你不知不觉可能你已经做了第十年的了，你走不出去那个舒适圈。你有这个想法，即是证明你内心是不开心的。而上年的疫情都令我明白了一件事，就是原来我都不开心的。因为在疫情爆发期间，我想拍的东西都没办法拍出来。如果你说在肺炎爆发之前，如果假设我是拍到没有主题、拍到闷了的时候，其实我都可以去旅行，或者我可能回香港，我至少有个地方环境给我转换一下，其实人就会有新鲜感啦，又有个新冲击啦，其实就会刺激到你的脑海，会有很多新鲜的idea 弹出来。但是上一年呢真的没得出街啦，比起之前我减少了很多见朋友的机会啦，跟着一个人在家真的不知道做什么好。我觉得整个生活都有限制，因为有很多地方都去不到，我只可以来家，所以我就唯有在家不断重复又重复地拍家的 vlog。大部分都是啦，不是全部的 vlog 的内容基本上都是起身煮嘢食、食嘢、休息、剪片，然后夜晚又煮嘢食、食嘢、睡觉，即是全部都是一模一样的内容的时候，其实讲真的，大家看不厌我都会觉得闷。我应该就是拍那些 vlog 拍到四月左右，然后我真的开始顶不顺。而当我很想去做一些新尝试的时候，我又很担心人家会闹我。其实因为我一路以来都是很在意留言的嘛，但是我又觉得如果我继续拍家的 vlog， 我自己又顶不顺，所以其实我内心是很矛盾、很挣扎。但是始终
出片是我的责任，所以这段时间其实都是有出一些日常 vlog 的。边出这些 vlog 的同时，其实我自己一直都有在反思究竟我应该怎样做。我想了一段很长的时间，而最后得出的结论就是我不可以放弃，因为我发现我是真的喜欢拍片，我是真的喜欢这份工作，所以我就要想办法令自己去离开这个状态，就是我要作出改变。而其实你改变的时候，你就是会牺牲了一些东西。而今次的选择就是要去牺牲一些人对我的想法，我不可以再咁 care 其他人的留言。最近开始做一个新系列叫做代理旅游啦。咁点解我会想做呢一个系列咧？系因为我知道好多人都好中意韩国，但系因为疫情关系，佢哋冇办法嚟到。有啲人系甚至乎当韩国系佢哋第二个乡下噶嘛。咁因为我而家人喺韩国，我好想可以借助到自己嘅力量去解决到大家的需要，带大家旅游。所以就拍咗明洞、宏大、三清洞。咁而我见到大家对呢一系列嘅片咧系非常之反应热烈啦，所以就更加证明我的决定是没错。然而我发现到原来在疫情之下，其实我不是什么都做不到，我是有很多东西可以做到出来的，是我一直给了一个框框自己，而我做了这个改变的决定，我就冲破了这个框框。因为其实人是要改变才会有进步的嘛，而改变其实就是要踏出自己的舒适圈。作出改变你会得到一些东西，但同时你都会失去一些东西的。拍 vlog 这件事对我来说就是我的舒适圈，因为我拍了太多年，我亦都知道观众系好中意睇我呢样嘢嘅，所以我一路都唔太敢去做一啲同拍 vlog 冇乜相关嘅嘢。我其实本身真系好担心，如果我做咗一啲新改变，我尝试一啲新嘅拍摄，我唔知道大家嘅反应系点样。虽然大家都会话：，哎，你唔好咁 care 啲 views 啊，你唔好咁 care 啲留言啊。咁但系始终呢一个系我嘅职业，所有嘅留言评语同埋观看次数系可以直接反映到个成绩噶嘛。咁所以其实冇可能唔 care 嘅。我其实真的想了很久，想了几个月了，现在不拍 vlog 去拍一些新的时候，大家会不会接受到这个改变呢？你做一件事你可能未必会成功，但你不去开始的话你就一定会失败。所以我就开始试做了代理旅游，刚刚开始埋家常便饭。然而我觉得大家的反应是很激烈的，做这个决定其实就是我的牺牲。可能会有一部分人是很喜欢拍 vlog 的，我是要选择做一些我想做的事，而我做了之后有一个好好的反应，咁呢一个咧就系我嘅收获啦。因为我觉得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拍自己中意拍嘅嘢，先系做 YouTube 最一开始嘅初心。所以我唔应该系为拍而拍，我系应该真系做啲我想做嘅嘢。咁其实而家对我嚟讲，好多嘢都系我嘅新尝试啦，代理旅游、家常便饭，甚至乎系啱啱开始咗冇耐嘅代购。咁我觉得呢啲全部都可以成为记录我嘅成长嘅一个日记，因为我拍嘅片出嚟系啦。咁当然好多嘢，因为系我第一次做，咁可能我会有不足，我有做得唔够，或者系甚至乎做错嘅地方。咁但系人始终要有成长噶嘛，即系你冇可能啱啱出世嘅时候，你所有嘢都会做得好完美。你冇可能一出世就识行，你冇可能唔识爬就已经识行噶啦嘛。所有嘢都系会有过程嘅，你一定系会有经历失败，喺过程里面学到如何改进，再去尝试就会有一个好嘅结果。其实比起最后结果成成功，反而是你中间的过程怎样去做，这件事是会更加紧要。我觉得有失误是不紧要的，最重要就是你在过程里面你如何学到这件事，因为所有东西都是属于你自己的，没人可以抢走的。当你以后做的每一个决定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根据你以前的经验去再判断，从而可能会有一个更加好的结果。所以这个呢就是为什么我最近变得这么开朗，变得这么活泼的最大的原因，就是我终于在一个低潮里面走了出来，我走出了自己的舒适圈。我现在是非常之勇于创新，我很乐意接触任何的新事物，有机会的话我所有东西任何东西我都会想尝试。怎可以在这个有限的时间里面，很老土地说，是怎可以活出一个很精彩的人生呢？其实人是需要去体验很多东西的，如果你拒绝接受新事物的时候，你可能会变成一个井底之蛙。撇除这件事之外，其实识的东西越多，你接触的东西越多，你就可能会更加容易理解到别人。即可能以前很多时候你会不理解为什么人家会这样做，但是当你知道哦，他背后可能会有什么的原因的时候，其实你的心会豁然开朗了很多。其实我觉得个人呢是会开心了的，是咯，就是会继续用这个正面的思想去过活。
咁你而家开唔开心先？你而家系咪想做紧你自己中意做紧嘅嘢啊？嗱，咁我而家我觉得我好开心，因为我觉得好似真系搵翻我失去咗多年嘅嗰种热情啦，同埋我呢一个正面嘅想法咧，我冇估到真系可以感染到身边人，或者系唔好话感染啊，系因为我身边好多人都同我讲，我系有翻啲气息啊，我啲气场系好咗好多，即系我估唔到系连可能好耐冇见，而家系身处喺其他国家嘅朋友，佢哋都可以透过我 IG 嘅或者系我平时同佢哋 message 嘅嗰啲文字之间去感受到我嘅改变，呢种感觉我唔知点样去形容啦。咁但系到目前为止，其实我都系好满足、好开心嘅。个过程系辛苦嘅，咁但系我系觉得好值得咯。系啦，因为而家我做嘅每一样嘢都系可以实实在在咁样俾我感受到一啲嘢，所以我系超级满足喺而家呢一个改变同埋成长度。系啦，咁当然我身边都会有啲朋友会好担心我，就会唔会俾得太多压力自己啊？即系我会唔会太过急于求变啊？自己会好好咁样去平衡工作同埋生活。如果我太过 focus 喺工作嘅话，物极必反啦，咁我一定会有一个唔好嘅反效果嘅。呢一方面我会好好嘅注意，所以大家唔使担心。咁好啦，希望大家睇完今日嘅分享之后，可以得到一啲正能量，大家都可以开开心心咁样继续加油咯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条片度再见，多谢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好啦，收工啦，拜拜。拜拜，识扭针。